这两太子经的注意考勤表，甲要陪同着派着大太子、二太子、甲三太子以及虎爷公身上，这两着玉山的成员，作为向中大元帅来禀告行程了，随后要伫暗头来出发，这两着淡薄的山庄来过门。较特别，大太子、金车、二太子、木车、三太子落车，阁有虎爷将军带路，安尼。啊，咱小太可以坐这地啊，是嘛？啊，这伫新村呢，排头前。哟，安尼对神明较有尊敬，啊，咱要爬山吼，啊，这个较方便，啊，喏，啊，这种平常时啊，大家拢登山高手啦，是我较无训练尔，啊，但是我因为有迄个风火轮的啦，哈哈哈哈哈。有一处来这拍到三太子来这爬着玉山，主委表示讲，今年太子更是中大元帅开启坐标中大元帅三太子的圣诞日，搁伫旧历的九月初九嘛，就是中阳节。古早时阵，中阳节就登过祈福的时俗，不过因讲太子爷圣诞香客是相当的多，走袂开卡，所以讲该选择着这个时阵。咱这个太子爷，三太子。是这个九九重阳节是个圣诞千秋，啊九九就是讲安尼登山嘛，登高嘛，登高一呼啊，就是讲有大家朋友讲啊，啊无咱都请太子爷来爬玉山，抽到阮一堆十二个，哦啊，因为今天就是4月7号，啊农历2月26日，哦很好的日子。伊是两太子经中大关随要来爬玉山，有计七号来出发，九号透早三点要来攻上着玉山主峰。这回队伍遇到主委柯清标甲夫人王素莲来领军，也当着新娘太子登山社十二位经验丰富的登山好手来陪同，希望太子爷爬玉山为百姓来祈福。南平新闻台以下新娘采访报道。